听说了吗？有人猎杀了虎贲。哎，就是他，就是这个韩飞官干掉了虎贲。快看，四大神兵之一火龙刀。可以了，我这五百万。哼，我出一千万。哇，这火龙刀太炫了，小心烧死。帅哥，要不要加入我们的帮会？帮会里可全都是漂亮的妹子哟。